你们要的无极660大白鲨终于来了。它为什么不在某展上市发布呢？原因很简单，还没有完全弄好，但是已经非常接近量产车的状态了。而且从最近无极发布的几款车来看，应该是以上市发布价格就能交车了，因为之前就有过发布很久都交不了车的，而导致消费者呢失去耐心，从而丢掉一部分的订单，所以干脆就什么都不提，就亮个相让大家猜测就好了。我们先看一下它公布的参数，它的实际排量是662.8，发动机代号呢467，4代表4个缸，67代表67的缸径，所以算出来的行程是47。它比 CBR60 行程加了1毫米，所以硬件方面扭矩的输出会更加强一点了，就看 ECU 的调教了。压缩比呢 11.8， 本田呢是 11.6， 这个 0.2 的增加很有可能是行程增加而来的，行程增加了1毫米，也就是说活塞上支点的时候增加了 0.5， 下支点的时候又减少 0.5， 所以这个 0.2 的压缩比应该是活塞升高 0.5 和活塞槽的深度和活塞顶面外缘的角度而来。之前我改车的时候也是用这种方法。660呢气4000瓦11500转爆发，马力接近101匹，这是去年我推算的。压缩比呢差了 0.2， 马力和转速都对了，扭矩呢也差了2牛米，因为之前推算的压缩比是12到 12.2。 从这些调整的数据上看呢，龙芯在弄发动机这一块是比较保守和严谨的，它改进优化提升，但是它修改的很谨慎，行程仅加了1毫米，也就曲轴的偏心距增加了 0.5毫米，既能适当的提高压缩比，又能适当增加了排量和扭矩的输出，而且震动呢也不会有明显的增加。龙芯弄发动机这一块还是比较谨慎的。之前我就说它是理工男，你让它大调整很难，因为它要考虑很多东西。好，现在回到外观这边，质感明显要比之前我测的那台工程样子要好很多。之前那台呢很多都没有装好，很多东西都是应付上去的。这台呢虽然也是没有达到量产的状态，但是呢也更加接近了，看车架的焊点就知道了，还属于工程样子的状态。但是外观是基本上定型了，因为工信部已经上了，要改外观就比较难了。在起水方面已经做得比较好了，而且外观件的造型呢，把风阻的空气动力学也考虑进去了。左右两边的定风翼、鲨鱼鳍，提高了高速的下压力，也能增加一些攻击力，毕竟是100匹的动力了。这台发动机的宽度会比本田的 CB650 要窄一些，尤其是离合器右侧部分。新款的本田650呢，加装了自动离合器之后呢，因为结构的原因，它右侧部分要相对更加突出一些，这个必须要上护杠保护，因为摔车的时候很容易摔到这个地方。这个一坏的话，它的维修费用是不低的。无极660呢，它更多走的是性价比。如今国产军的那么严重，深色的703仿赛，春宫的3缸675仿赛，4缸的500SR仿赛，还有赛克龙 RC680 仿赛，包括凯越4缸街车15连单 R， 都在相互等着看谁先报价。等着突然冒出一个钱江，杀出了一个39000的902。虽然定位是双缸街车，但是或多或少也给了一些他们的压力。无极660这台车呢，前后减震的阻尼没有配可调的，我看上面写的是 RR660S， 它应该会出一个高配版本，然后配置会更加高，因为无极的250SR 踏板也是走这样的方式，所以这台就是一个基础款。主流的配置 ABS、TC， 还有动力模式的选择，还有标配可变排气阀门，它还是懂我们消费者要的东西的。4缸很大一部分人要的就是声浪，既要有高亢震撼的一面，要有沉稳稳重的一面，所以可变阀门排气的确是一个卖点。这台车预计8月份上市，价格呢我估计会是3开头，因为无极一直以来都是比较卷的，而且也尝到了甜头。它应该是从 CU525 开始，然后再到17000的 SR250 踏板，综合品质不错，再配上很有竞争力的价格，而且外观呢也符合大多数人的口味，这就是形成爆款的因素。这款能不能成为爆款呢？还是看市场决定吧。